长大以后做什么？蒲公英，蒲公英，长大以后做什么？我呀，我要做一只大狮子，金色的鬃毛浓又密，一只威武又善良的大狮子。是吗？你要做一只大狮子啊？大狮子好啊。可是这片原野对大狮子来说太小了呀。可不是吗？那我还是做一朵蒲公英吧。小鱼，小鱼，长大以后做什么？我呀，我要做一头大金鱼，畅游似大洋，一头游得飞快的大金鱼。是吗？你要做一头大金鱼，大金鱼好啊。可是这条小河对大金鱼来说太小了呀。可不是吗？那我还是做一条小鱼吧。蜡笔，蜡笔，长大以后做什么？我们呀，我们要做一片大森林，长满了蜡笔树，一片彩虹颜色的大森林，然后用绿色涂原野，涂出一片跑呀跑呀永远也跑不到头的原野。接着用蓝色涂大海，涂出一片游啊游啊永远永远也游不到头的大海。那我长大以后要和狮子一起赛跑，跑啊跑啊，一直跑到原野的尽头。那我长大以后要和金鱼一起游泳，游啊游啊，一直游到大海的尽头。喂，长大以后你想做什么？